如果你想拆这个阀门，怎么拆呢？这里有个缺口，撬一下，把这个挪开。然后这个黑色的环呢，向我这边推它，这样整个阀门往后拉，就能把它拆下来。好，大家好，今天呢我们要换掉这个旧的阀门，它是控制上面水槽的热水管的，这个是一直在缓慢的在漏，所以我要把它换掉。首先呢，把旧的拆下来，然后把新的这个阀门装上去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这个旧的阀门呢是直接固定在这个铜管上面的，然后这里不能拧的，它不是拧在这个铜管上面的，它是靠焊接焊在铜管上的。所以我们要把它焊下来，我们用这个东西靠加热火苗的加热，把这里的焊锡给它融化掉，就能把这个旧的阀门拆下来。我们已经把这个房子的主的水的阀门关掉了，所以这里呢只有一些积水，我们把这个积水放掉，整个水管里就没有水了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这是个旧的阀门内部，其实磨损的非常厉害所以这就是它为什么会漏水的原因。好了，我们尽量把这个水吸干。然后这个东西呢就是 torch， 使用的时候一定要注意，如果墙或者底下有什么易燃的东西或者电路之类的东西，要避免使用。好，我们开始点火。这个旧的阀门就拆下来了。我手里呢是一个新的，插到铜管上就可以用了。这些旧的铜管呢，我已经切掉了一段，因为它前头已经变形的非常厉害，没法使用了。所以现在要在这么短的一个距离上装这个新的阀门，就会非常的别扭。这样装上去以后，这个阀门会贴在墙很紧的位置，我们还要在这里装橱柜所以对以后的使用和维修都会造成一定困难。那我们现在要把这个铜管延长出来，大概1寸半的距离，大概到这个位置，这样阀门装在这个位置就会比较方便一些。所以需要的零件呢是这么一个转接的环，然后再把这是标准的1/2寸的2/1英寸的铜管，把它延长出来。这个怎么切这个铜管，我给大家演示一下。使用这么一个工具，它里头有一个刀片，我再把这个铜管这样转，就可以把它切断。把这个拧紧呢，这个刀片就会卡在铜管上，当然不要拧得太紧不然会把铜管卡变形。慢慢的来，不要急功近利，这样切出来的切口比较光滑，而且铜管不会变形。换个角度给大家看一下，可以看到这个中间这条缝呢，就是切下去的这个痕迹，它就越来越深，就会把铜管切断。好了，这个叫做 coupler 它是单独卖的，可能2-3毛钱一个。它比这个 coupler 比这个铜管的要稍微粗一点点，就直径稍微大一点，所以可能插在里头。砂纸这是砂纸，普通的砂纸，220目的。把这个要焊接的部位呢，都给它磨得光亮，露出铜本身的这种亮的颜色。
下面呢要抹一个叫做 flax 的东西。好，这个管子的表面呢涂上了这个 flax， 然后这个 coupling 这里头呢也涂上 flax， 然后把它套上去。这就让我们切的那一段管子呢，现在已经给它表面打磨光滑了，所以这个表面呢也涂上 flax， 把它插进去啊。好，这个如果饮用水的接口呢，要用不含铅的焊锡来做。加热一会儿啊，然后我们就焊锡点在上头就可以了。温度还不够。好，保证你放足够的焊锡上去就可以了。现在我们把这一段给它打磨光滑，然后也可以把阀门装上去了。现在温度还很高，所以阀门先不装，因为阀门里头有塑料的部件。好了，现在的温度已经降下来了，推到底。一定要推到推不动为止啊！其实它里头很深的，然后再往外拉一拉啊，这样它就锁住了。这个阀门呢是可以随便转的，这个设计就比较好。好了，把这个水给它拧住。啊，我们来测试一下，看它漏不漏水。然后我们先去把总闸打开。水已经流过来了啊，目前呢没有肉眼可见的泄漏的地方啊。但是装完了以后呢，最好隔几个小时再检查一次，免得有一些非常微小的漏的地方。那么这就是一些 plumbing 的基本的操作啊，包括割铜管、焊铜管啊，以及安装这个阀门，这都是最简单的 plumbing 的操作。希望大家学到了一点新的知识。